学晚卷学习导读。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导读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加暴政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尺合足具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深蓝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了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亦成贤。二目首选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紫海怀抱，金钟贯日片丹心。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毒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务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还物上志，还人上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，名蛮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全入善，以服压品力令自昏。犯者反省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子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德，善财善舍。大事须弥佛家以闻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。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严难处下手。文恶庄容，文道明聪。纯养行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息，暗示无欺。二六圣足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。
道而正，法效排水，益生节清，民不伤茶质，不尽煞，大宗至正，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，鱼汤醉己，节奏醉人，不信义说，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，无临凡界，非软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勿待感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悌，积道化家庭，不辞子孝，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，则民得风，曾子三省，克足悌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，一日三草，文王定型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亲，家有不劳，不利为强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，同气连枝，常枕大背，兄有立功，今有裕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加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屋扫不宁，空中照耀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己心，夫和夫顺，如虎亲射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稳，智者明辨，清流离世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，君能臣忠，国有真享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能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诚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屈延胆诚，不污德品，杖戈带弹，进不懈，犯言直谏，堂有魏征，今时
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物。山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显成无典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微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属，天下奇猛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手，无以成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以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无困苦，历史久载。汉节守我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当今节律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泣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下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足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炉中一星。弓长子细，八卦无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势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忍。大节不渝，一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，只修己言律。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错，砥砺琢磨。是如拔鞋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
连结利得利品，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七彩祥云。逢凶化举，己欲灾成相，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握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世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。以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灯，清斋勿忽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湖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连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想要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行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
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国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诵经为相文，弟子赵朝云。诵经为相文，好，爱想祈福。洪诗婷。弟子赵朝愿将云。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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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浅显慈悲候选，今天学习导读到这里。各位浅显，大家晚安。导读，晚安。感谢浅显慈悲。